我妈烙黑面饼呢。有点像发面饼呢，又是油炸饼。这咋像发面饼似的？我妈切点芹菜，还有土豆。土豆炒芹菜，好点小菜。菠菜都长挺着了，我妈说这菠菜不要都好扔的。都不要了，也没吃哎。我说一回也没吃。哎，多好。腿大了。腿大了，走。腿好。来摘菜，在外洗的。开饭了，老铁们！我妈烙的黑面饼，芹菜炒土豆，还有辣白菜，大葱蘸大酱。